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永恒。那么很高兴又跟大家见面了。今天啊，咱们继续来把这个六件加腰带的一个暴力鲁迅的一个下部啊，给各位带过来。那么呢，咱们来看一看啊。视频的上部呢，我已经成功的捡到了六件加腰带啊，然后呢，打过了五关。这是呢，本游戏的第六关。可以看到呢，这个输出很爆表，是吧？火箭三下捅死了这个左慈啊，这个大巧呢就归位了。然后呢，看一眼地下没爆什么好玩意儿，捡个毒气筒子，咱们直接往里走。然后这个陆逊开门是比较坑爹的一个事儿啊，我这里调好了毒筒，直接的毒筒熏一下，控住这帮小怪两秒钟，然后去开门，还好问题不大啊。然后呢，咱们这里呢把移动的小怪呢全都杀一杀，最后呢来看看一会儿的开场啊，可以看到六件加油带的铁剑的输出真的是很变态，是吧？走啊，开个必杀也行啊。这个位置呢，怪出来了，毒筒直接熏一下，然后呢，哎，来毒蛇了啊。这个时候呢，我得干点大事了，我这里有个防反杀毒蛇的项目。当时有个老板最佳的，哎，这里呢防住，但是没反到毒蛇，没事，咱们呢一会儿再反。我防反毒蛇得过奖是吧？好多人说怎么有这么变态的最佳，是不是？那我也想最佳这么变态的最佳，那我得去哪儿呢？一定会有人有这样的问题啊！你看这里成功撂倒一只啊，这样的话呢小分到手，咱们呢来一个飞碟，顶着那个不管，咱们呢先给右边这个来一个龙舞乱舞啊。本局技能啊，本局核心技能龙舞乱舞啊，这个的话呢可以让这个。怪物瞬间死亡，我们来看五万六千滴血，走你，直接秒杀啊！五万六千滴血，一个龙舞乱舞就直接就带走了。五万六千滴血什么概念呢？三万六千滴血呢，是你玩的这个三国战记 BOSS 的一条血啊，这就是概念。五万六，你可以自己计算一下，是吧？然后呢，这个里捡了个星星灯，把自己的血量补满，然后呢，再打一个防反毒蛇，把这个追加收到，是吧？走，啊，接着这时候一定有人想问我，是吧？我也想追加这么变态的防反毒蛇，我得去哪儿呢？解答一下这个问题啊，你呢可以来西瓜视频是吧？我是来西瓜视频直播，这里你看防反带走啊，然后呢你可以这个手机下载一个西瓜视频的 APP， 或者你看又防反一个，或者呢这个百度西瓜视频的官网啊，然后呢你可以在每天晚上七点半左右，一定是往左，最后呢你可以搜索我发视频的这个 ID 或者房间号1496，哎，你就能找到我了。说话唠嗑期间呢，貂蝉刚出场就被咱们一个六 A 接龙舞乱舞成功秒杀。然后往上走啊，去打他的这个老头儿啊，搞定。进来啊，这里呢吕布登场，咱们这里呢是把小兵清一个，小兵清两个留一个，之后呢找一个位置，这位置我蹲着，是让吕布最好一下给我打倒。反向飞盘来到板边，六位之后龙舞乱舞四万五千滴血，你给我死，好吧，这个巧阻碍了一下啊，但是不影响，咱们一个稳定的蹲 A 收底之后呢，把重复的火箭扔一把，捡一把没有的电剑啊，这样呢身上的剑呢除了毒剑就全了，那个毒剑没什么卵用，魏延咱就不看了，一下就死。咱来看九万六千滴血啊，这个将近三条血的一个 boss， 直接一个六 A 一个龙舞乱舞，先干他六万滴血三分之二，再来一个六 A 龙舞乱舞，他还欠我大概三四万滴血啊，无所谓了，不找他要了啊，直接秒杀，你看到是吧？这个六件加油带的陆逊呢，这么玩起来还是很爽的。属性剑清平时的小兵，然后呢用这个必杀啊来清这个，对吧？来清这帮这个 boss 啊，全是秒杀，基本上全程秒过来。然后咱们来看这儿吧，六万滴血的老头啊，直接来位置，一个六 A 一个龙舞乱舞，这龙舞乱舞打的有点早，没秒了。看只有十三连是吧？前面那个的话呢都在十七连左右，所以说呢这个。哎呦，这里是开错了必杀了，本来想开那个，结果钱也没出来。那么呢，补一套盾连拿下这个老头，然后呢，撞一个赵云身上的动物书吧，我身上动物书可能还不多。OK， 咱们呢撞个动物书，等会儿来捡一下子，把它引过来。滑步捡上完事儿，五本满了。之后呢，等赵云就位，直接呢钱 A 没拿到，有点可惜啊。这位置呢，接着等啊。这个赵云这个走位比较诡异，但是再诡异也没用。等他后退之时，他怎么不退了呢？他好像变得机智了，来一个，哎，来上，哎，来了，好位置，来一个飞，好吧，我这里想直接裸起啊，感觉也不缺那个飞盘呢，当时可能是来了脾气啊，是吧？你不让我裸起，我就要裸起你，真正的人就这么硬气。好，这样的话呢，一个龙舞乱舞没失误，直接带走，你看到是吧？很轻松啊，直接呢一下带走，真正的高手出手稳准狠，从不失误。那么呢，拿下之后呢，咱们吃果加血，捡个飞碟啊，往里走，来看这个手底 boss， 关羽刘备，来俩啊，九万六千滴血，但是这个刘备比较扛揍啊，咱们这里呢是准备飞碟，准备飞一下，位置还不错吧？哎，一个飞碟出手，位置错了，然后接着等啊，接着等，
再来一个飞碟，好命中，哎呦，但是被这个大哥的二弟保护住了，有点不得。最后咱们来看啊，这里又调了个毒气，我想把他俩谁引上来一点。来，上来一个，好，那就先坑你开刀了，刚才让你救人对吧？哎，又跑了，你这不气人吗？好吧，这大范围转移啊，来了把宝剑，但是没用了，我已经用不上了。哎，飞盘再次命中，终于来了，8万滴血啊，我9万滴血，我们来看这个龙舞乱舞伤害打得不太全，又是你，这不行，我忍不了了，我得先给这个二哥揍死了，这我高级是忍不住了，右上有个加血，好吧，吃一口吧，没吃上。来了，这里一个飞碟，好，这位置我先看你动手，我让你救人，救不救了？这里可以看到关羽并不那么抗揍，这位置打个 AB 吧，因为刘备威慑力还是比较足的，刘备能一下秒杀，这个飞碟呢没中刘备，那么呢咱们就和关羽直接下手。 OK， 把关羽拿下，哎，来蛇了，来蛇了，都别动啊，我这里先卖一命啊，没有卖这一命的话呢，没有这个隐身不能走位，导致不能防反毒蛇，所以说卖这一命很关键啊，非常的关键啊。这里呢继续防我，哎呦，这位置没看清啊，地下那个玩意挡住了，没看着是不是防住了，这下防住了，刚才那下失误给点死了，有点浪费。之后呢，这个战将金也满了，就不捡了。最后一个飞碟送刘备归西，直接命中，六 A 带走，死，没死，我再补一个，你给我死，啊，你给我死，搞定啊！这样的话，你看到是吧？轻轻那个松松，搞定了这个关底的双 boss， 连带一条防反毒蛇，没咋地。那么呢，咱们继续往前走，来到了本游戏的最后一关啊，是倒数第二关，三国归一统。出门直接六 A 龙舞乱舞啊！不要问我为什么，先秒一个过过瘾。秒完一个之后呢，等这个不来，直接六 A 再来啊！这天堂有路你不走，地狱有门一往里凑，再见。轻松两套连招搞定两个 boss 是吧？玩起来还是很爽的。那么呢，咱把气打满啊，倒一倒啊，打气环节不看了。打满气之后呢，来到了这个外边乱世枭雄，出门呢直接爆一个气换爆剑顶。虽然说有腰带减少水门剑的伤害，但是我是六剑啊，伤害再减少也是很足的。你看着吧，这个爆剑秒嫂子，然后呢火剑杀这个貂蝉，再用电剑怼陆逊啊，每一个剑都能对上口，你看这玩意气不气人？哎，之后呢继续再调一个火箭，清个大口，调个爆剑来干这个孟获，就是接着怼 A 人物呢，也不缺气是吧，杀死小兵不加气，然后电剑杀大驴，爆剑杀小驴，一点问题都没有，再换电剑宰魏延，就是这么随意，走搞定。轻轻那个松松是吧，气还是满的，而且呢这个整体的效率很高，非常的高。之后前面这里呢应该是打一个 BCD 了啊，因为这个位置呢没有什么太好的办法，就 BCD 应该是最好的办法，爆个 BCD 无脑轰轰一顿炸就完事了。这个陆逊呢这一点还是很厉害的，其实陆逊这个人呢，如果说玩厉害的话单腰带就行了，但是如果玩的爽的话呢，还是这个水平面玩的爽啊，就看你自己怎么分配了是吧。这位置可以看到呢，有腰带的这个爆炸伤害很高啊，一个 BCD 呢吕布没打住，没堵住啊，堵住的怪呢全部击杀啊，这就是这个人变态之处。之后呢等吕布归位，我先打那套盾联，我蹲上小盾联，你又是有病啊，好，小盾联带走啊，然后剩下的话呢就是小兵剑了，无忌头，好吧，这里呢我还是打了个连招，站一堆，其实可以打一个小兵剑的爆气啊，只不过当时我还没有准备好啊，还没有准备好这个位置呢，先把这个大驴杀掉啊，之后呢跑位，跑位之后我们来看兵剑换上，换呢，我干啥，我喝酒呢，兵剑还没换呢，我这里先把关羽打死啊，这等关羽下来先不杀大驴啊，因为这俩怪死一个啊，下波的张飞就来了，好吧，这位置呢迟迟啊整不着，这里生气了，兵剑暴击捅张飞来暴击，兵剑再捅，你看是吧，这个腰带这个减伤就坏处就体现出来了啊，这个本来呢很轻松就能捅死的，结果呢导致这个一个暴击撞没捅死，然后这里赵云我捅没死，每次就差一点，要不然的话呢是够的，这里能用铁剑啊，用对口剑吧，再杀一杀这帮小忍者吧，这个赵云呢摸一下就死了，一眼摸，哎，背后破定啊，打他白鹤亮这里破定，然后呢换成冰剑调好毒气来黄忠，我顶还没死，打个六 A 啊，这回我机智了，你不是没死吗，我再补一招，你看对吧，时间器一丢啊，先把这个时间给他补全，然后呢换一个这个吸血剑，把掉的点血给他吸上啊，好掉的血吸完了啊，之后呢再切成冰剑，切成冰剑可以的啊，调好毒气走你扔下一个马超，
顶早了啊，但是不影响，打一个六六 AJA 直接摸死。之后这个位置呢，换一个火箭，杀大狗，杀驯兽师，一点问题都没有。再换冰剑，再来个一等诸葛亮，诸葛亮尽量给他一次性带走啊，六六 A 一个 AB， 我再一个 AB， 别让他护出水啊，护出水的话呢，我们这边呢会很难躲，因为这个陆逊这个跳跃是吧，懂得都懂，萌萌哒啊，不太好躲。然后呢，七星剑在吸血，没看到呢，这五虎将打的还是很轻松的，对吧？之后这个位置呢，电剑杀大驴啊，没什么好说的了，给大驴引出来。然后呢，好吧，我这里是准备用铁剑啊，电剑可能还得爆气，铁剑反正也是一套啊，铁剑也没毛病。之后呢，等他俩顶过来一个吧，顶过来一个好连啊，俩在一起的话连不了。大驴这玩意儿还是不要一起整啊，还是不要一起整。来顶，不敢顶啊，我这里坐等一顶啊，现在顶我一下，我得闹来了，他顶了。他顶了，咱们就送另外一个。哎，你看是吧？这就是卡住一个，看看着，战略方针啊，直接呢是前一下上一个连段，一个五万四带走，两个五万四带走，如此轻松。咱们来看这个谁，来看这个地方啊，这个地方的话呢，可以扔一个张小金吧，因为这个张小金后期也没什么作用。这里呢，咱们直接来，我是选，不能选择冰剑吧？我得多闹一圈。这里张小金一个，可以接个必杀啊，那样就能省个张小金。这位置我们来看。好吧，我这是直接 AB 了，这倒更干脆了。这个 AB 的话呢，一下三千滴血，这个攻击力也没什么问题。下一波张角街，这可能就不 AB 了。这黄盖 AB 起来很麻烦，倒不是说 AB 不死，还 AB 吗？好吧，这会很麻烦，可能最后还得扔张角街吧，我也记不住了。当时果然还能扔张角街。首先呢 ，AB 一下不死，其次的话呢，这个黄盖无敌招很多，导致呢半天 AB 不着。之后这里呢，我换了一个雨天一。着了一个爆剑，没什么好说的了，就是直接冲，把腰带扔了，腰带接上水晶剑伤害啊，这里呢直接是把这个司马懿处死了。之后呢，这个腰带在这一扔，必须捡个雷神锤，捡完雷神锤之后是吧，到这个下一个这个地图啊，来一个这个，雷神锤一扔，再用小黄书再捡回腰带啊，这个方案是一点问题都没有是吧？啊，好多看我这个视频的观众是吧，自己并没有玩过啊，然后呢。他会说啊，捡什么雷神锤啊，是吧？直接呢，最后一个格啊，这个凑一个那啥啊，就我之前打哪个视频来着？好像也是打这个旗舰的视频吧，记不住了啊。最后你凑个九姑不是更好过吗？是吧？啊，就玩这么长时间，这点账都算不明白吗？对吧？当时我也不知道咋说，这整得我比较懵逼啊。然后这里可以看到呢，一套龙虎乱舞连招打了这个曹操。10万多的血量，很明显没有腰带。如果有腰带的话呢，这波连招必然是秒杀，对吧？腰带的话呢，多了50%的伤害啊，是妥妥的是秒杀啊。但是呢，没有办法，我这个玩法我只能是丢这个腰带啊。丢小黄书的话呢，后边的五虎将呢不好打啊，倒是能打，你先一顿捅，但是很费劲。所以说呢，我选择了最正确的打法啊，这样的话呢，就是导致曹操没有秒杀的，不过也不影响。之后这个位置就没什么好说的了，用这个爆剑加上这个水晶剑，这个爆气多连段，直接的秒杀啊，再配合隐身衣一个优秀的输出环境，这样呢，所有的一众小老弟啊全部都干倒。然后这里爆剑继续啊，之后呢，这位置来个土雷，阻止一下他的洪水，来个毒气，阻止一下他的洪水，之后呢，接着捅啊，接着捅，然后这个地方呢，继续跳，躲一躲这个笑。之后给他们留一个最好的啊，留一个是最好的。留一个的好处呢，就是可以让这个隐身时间消失，咱先把这个隐身的干死，别让隐身的跟下一个葫芦的汇合啊。这里是选择好吧？那这里看来我是选择丢九阶一打二了啊。这个对面下臂技能打我的伤害也不高啊，选择了一个不太稳妥的办法，划不过来，再补一个九阶完事。哦，这没有腰带，好吧，那还得补一个九阶，够用啊，反正这九阶到后边也没用。之后呢，咱们来看。来，咱们看这个左慈，千万不要失手给他杀了，因为我的伤害很高啊，他顶不住。所以说呢，咱们这里呢会稍微留点力，我稍微留点力。如果失手给他杀了，腰带就没了啊。咱们这个六剑加腰带的节目呢也就凉了，是吧？之后我们可以看一下这火箭的输出啊，爆气啊，爆气顶，你看4万滴血没了，看见了吧？9万6来的，剩5万8了，再顶啊，然后不敢顶了，这个位置呢得。得慢慢摸了啊！我怕失手给他打死，失手打死就全坏了。再摸一下，行，两万滴血够了啊！两万滴血，咱们这里呢是直接选择小黄书。这个左慈呢，小黄书用风杀啊，就有腰带了。OK， 这样的话呢，直接把这个腰带捡回来。那咱们呢，六件加腰带的套装呢，又重新凑齐了。
好啊，直接往前走啊。这三个 boss 呢也不选择杀，哎，这还有一段花活，咱们防反杀毒蛇，先卖一个血啊，这样的话呢，保证防反一下能打死。然后呢，这个防反杀毒蛇呢，除了卖血的下呢，后面也不会死啊，根本就不可能啊。咱就不看了，这个地方死是肯定不会死的。然后呢，成功防反击杀了两只毒蛇啊，咱们这个位置呢，包括自己拖下时间吧。这个地儿呢，我也没有选择把他们击杀，其实把他们击杀也不是什么难事。扔个隐身衣了，或者扔个飞裂气手了，其他怪不打你了，还是可以击杀的。没有选择龙骨乱舞，选择 BCD 啊，就看到这个人的 BCD 很厉害，看见了吧？11万滴血的怪，我用这个 BCD 呢，打到了55000，还能炸一下，能炸到400多。啊，这人的 BCD 在最后两个 BOSS 呢，变成动物出无脑炸啊，也是比较不错的一个过关选择。这个人物呢，目前也是改版了嘛，目前改版成这个狐狸精躺地下的隐身，所以说呢，这个人物呢也是，一下跻身成好通关的人物之一了啊。因为呢，改成倒地就隐身这种情况，对于大部分的玩家吧，这么说应该比较靠谱。对于大部分玩家想一臂通关，难度还是比较大的啊。该说不说，确实是这样，因为，某些就是这种不能无脑的人物啊，比如说呢像A 关羽啊，对吧，比如说像 A 关羽，然后呢像谁呢，像这个各类 B 人物啊，不能无脑 BCD 追地啊，这样的一个人物的话呢，你想通关确实是躺下就隐身，你要有一手非常稳定的连段以及非常牛逼的毒镖或者飞盘的飞碟啊，要不然的话呢，肯定你想通关是没有劲的，只能依靠这些无脑人物，什么张辽了、陆逊了啊，什么什么什么曹操了，什么马超了，什么李陵奇了，这种无脑 BCD 啊，无脑 BCD， 还有什么张飞了、赵云了啊，靠这些他们才能通关。所以说呢，这个改动我觉得，对于大部分的玩家吧，不能说新人玩家，就是非新人玩家可能他也过不去，不是太友好。然后呢，咱们这里继续往前啊，这个地儿呢是动物书吧，小黄书、张角金、动物书，把这几个东西呢扔一扔，这个炸疗呢也结束了。这个上聊的话呢，整体血量不高，虽然说都不让连招啊，然后呢或者一顿 BCD 也行，我这人呢也不缺技啊，都行，怎么打都行啊，反正现在呢就是一个随意虐的环节了。最终俩 boss 的话呢，在这种攻击力之下呢，啥也不是，有两三个隐身就够了。这里我们可以看呢，还有动物书啊，我选择了动物书直接炸，果然，其实动物书直接打连招伤害也够啊，但是太麻烦了啊，直接选择炸死就完事儿。因为呢，即便动物书你打龙舞乱舞，它也打不了几个伤害。动物状态呢，不是那么太吃连段，所以说呢，选择这么打一下问题都没有。然后最后扔个时间器呢，还能有个酒啊，这个酒的话呢，可以留着后边用啊，扔个时间器再整个酒，对吧？因为待会儿呢，你打那个双 boss 呢，需要开龙舞乱舞的必杀，打点高伤啊，这也是这局整体的一个精髓啊。你看，可以看到还有四个隐身衣是吧？还有四个动物书啊，这就是手拿瓦下环节，随便弄。然后咱们来看吧，288000啊，直接呢，毒气岛的直接逐个放倒啊，然后隐身衣往前走 ，OK， 可以了，咱们开始来看血量啊，286000，一个六月龙五万五，重型 BOSS 非常吃这个多连段的伤害，我可以看286000，看这一套，十多万血的伤害，现在就是可惜啥呢？我就整错了，你知道吗？我就开始应该卖个血啊，卖个血，先让他们打我一下啊，我先死一遍，骗个气。天气这样的话就好了啊，这样的话就好了。然后呢，我选择扔个动物书啊，因为这怪快要隐身了啊，所以说呢，咱们扔个动物书。你看到这个动物书一顿乱杵，伤害是很足的啊。咱们再扔个动物书，这个其实就死了。所以动物书一扔啊，你看是吧？整体消耗呢，两个隐身衣，两个动物书，随意拿捏就完事了。当然了，你也可以有更稳定的方法，出门就变动物书，然后呢一顿这个 BCD 爆炸，那样的话呢，三个九福应该就够了，也很简单。所以说呢，这个陆逊呢也是一跃成为了这个通关简单的人物之一了啊，起码呢比起其他的 B 人物呢，这个人更好通关了。你看，他们这里给这个武神一套龙乱舞，打了武神5万滴血啊，这个对于，能一套连这么多血的角色不多啊，必须不可能是一个。剩下的话呢，确实不太好找了。这里呢，咱把所有的道具都丢一丢吧，再留着也没用了啊。这位置呢在飞盘，可惜不是百变啊，就是开个必杀他就跑了，我没有气了。这个玩法的话呢，能量比较的稀缺，能量是好吧，就这几个必杀全躲了啊，能量是个稀缺资源。然后最后这些血量呢，也是随便打，哪怕没有动物书防反也能打。这里呢，张小军正好出个半兵，揍了一把，你看是吧？防反也能打，所以说呢，这个人的通关还是可以的。然后两个动物书随便都死了，我这可能还想跟他玩一玩
啊，果然，哎，跟他搞了。好，东叔一扔，那你应该去了。完了哟，坏了哟，他跑到这个底下了，那只能蹲一蹲摸着了。这没控住啊，这是自己扔动物书的时候有点问题。各位扔动物书的时候，你要记得，你在怪的上面扔动物书，他就往下跑；你在怪的下边扔动物书，他就往上跑。所以说呢，下一边动物书呢，我准备去他下边扔了，要不然的话呢，再让他跑加点血。会很磨叽，倒不是打不过，是吧？会很磨叽，所以说呢，咱们不要让那个磨磨唧唧的情况出现。咱们的一个动物书，确保给他打死就完事了。这样的话呢，最后一个道具动物书啊，直接呢拿下了这个武神，也就完事了。这样呢，这一局这个六件加油带的一个暴力通关就给各位带到这儿了，是吧？依照惯例，六件依次排成排啊，腰带扔到后边来啊。OK， 搞定。好吧，这样呢，伴随着最后的这个精彩回放啊，咱们今天的这个陆逊暴力通关也就给各位带到这儿了。我呢是本期的解说永恒啊，如果呢各位呢喜欢我做的视频啊，一定记得帮我点个关注啊，然后呢转发评论赞都走一走，这是非常大的一个支持啊。这里呢永恒感谢各位了，拜拜。